啊，会这样子吗？那我们一起来欢迎 Pika 美宣组。 不要醒交？上节奏忍住了爆发，我们要跳舞，最爱的舞步，在这个节奏上我们不输。不解释又是一次热闹的秀。 跟上节奏，人就要爆发。我们要跳舞，最爱的舞步，在你这个节奏上我不足。不解释又是一次热闹的秀。 谢谢
老师讲你哪有没有跳错？听说你好像练习好像没有很勤奋哦。好，那我们就谢谢你们组喽。